安亲王，你撤了10个庄子，几个庄头，如今只剩下5处庄园，可是你的收获却比其他的庄园多了好几倍，你如何解释啊？那要看比哪些王府多了好几倍。难道说黄庄经营得善，收获多了也不对吗？那非得要田亩荒芜、颗粒无收才算是好事吗？安亲王，用不着指桑骂槐。当年太祖皇帝下令祭田授丁，后来变成了庄园。可是听说安亲王私下把田地都分租给汉人佃农耕种，这就不是权宜之计，而是改了祖制。俗话说，一分耕耘一分收获。我把那些田亩分给那些佃农，叫他们占收成的1半。所以他们才会起早贪黑、精耕细作，才会有如此大的收成啊！可是如果把先祖用血汗换来的土地都交给汉人，这就是数典忘祖。对，绝不是忘祖，绝不能交给汉人。是啊，这样做的道理，对，有道理啊。叩见三阿哥。三哥哥吉祥。三哥哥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咦，你会捏泥人啊？真厉害啊！能不能给我也捏一个呀？三哥哥，你干嘛不理人家啊？三哥哥，你如果再不搭理人家的话，曹营和曲中可就都不能起来了。起来吧。三哥哥叫你们都起来呢。三哥哥，这个泥人不会说话，不能想事儿，任由人家摆布，光靠一张脸吓唬别人，有什么可怕的？老佛爷，康亲王8成是有点迫不及待了。看来他们已经动手了。老佛爷不必过于忧虑，宗人府怕是也奈何不了安亲王。可是宗人府的那帮人都是老满洲的王公宗室，他们对祖宗家训4个字看得比命还要重。虽然他们不敢动乐乐，可是已经流露出对乐乐的不满。如果我们只靠乐乐去拉拢他们，恐怕不行。如此一来，万一宗人府投向康亲王，那岂不是麻烦大了？问题就在这儿。如果宗人府都投向了康亲王，那关键就在满臣身上了。启奏太后，怎么了？奴才刚刚听到一个消息，同安水师总兵施琅在泉州湾击败了郑成功部下的水师。好，郑成功一直欺我水师薄弱，施琅立了大功，应该犒赏他。听说康亲王已经在教场犒赏八旗了。施琅所统辖的是汉军陆营水师，与八旗何干？为什么要犒赏他们？受益的不是八旗，是康亲王。今天我们八旗兵聚在这里，到底是为了什么呢？我现在告诉你们，这江山是你们打下来的，这京城是你们打下来的，这个国家是你们的。
们为敌。我相信你们一定会把他们彻底消灭。八旗兵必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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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旗兵似乎都已站到康亲王一边，宗室方面也是。我们只有汉臣的支持，三方只得其一。现在可怎么办呢？梁九公，奴才在。被叫。这太后要去索尼府，这是最后的机会。如果能把索尼搬过来，事情还有周旋的余地，还有一分胜算。快点打！关城门！劝阻无效，内阁九卿汉瞻科道，反汉文武大臣纷纷上奏，请太后做主。去索府。太后，索大人已不在府中了。他去了哪里？在武英殿，正和王公宗室、满汉大臣商议应付平西王的办法。谁召他去的？康亲王。平西王吴三桂突然领兵临城，他到底意欲何为？大行皇帝刚刚驾崩，新主未立，吴三桂未经奉诏，便私自率兵上京，居心叵测呀！平西王说他要奔丧，也许他确实是要奔丧。我问你们在座的各位，你们谁敢担保他就没有反叛之心呢？现在新帝未立，不仅无人可以下旨命吴三桂返回云南，就是下令调动兵马抗敌，也是有所困难。事已至此，唯有请太后商议，尽快让新帝继位，下旨抗敌。禀太后，
诸位王爷和大臣再三催促，要请太后商议立新君和抗吴王一事。这是天意吗？老天爷呀，为什么你不再多给我一点时间？连这最后的机会也不给我。太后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既然躲不过，那就去面对吧。梁九公，奴才在。传我懿旨，着令各议政王大臣、各满汉大臣、各八旗都统前往乾清宫，共商册立新主事宜。这把玄烨带到我这儿来。领旨。起来吧。玄烨，过来。去。来呀。黄马蒙问你，如果船翻了，你该怎么办呢？船翻了，那还不赶快逃命？没错，记住，船翻了就赶快逃命。黄马蒙，一会儿我们就要上一条船，这船是不是稳当？我没有把握，万一翻了，就赶快逃命。黄马蒙，玄烨不怕，玄烨也绝对不会一个人逃命的。好孩子，黄马蒙也不怕，咱们娘儿俩都不怕。走吧。
上京祭祀大行皇帝一事，我知道了。我就想跟大家商量一下。禀太后，这三番拥兵自重，平西王私下调兵，居心叵测。以奴才之见，必须给予重罚，以警四方。臣有话说。说吧。平西王平乱有功，一向对朝廷忠心耿耿。大行皇帝龙驭归天，事出突然，平西王悲痛万分，情急之下领兵北上祭祀，实为情有可原，并非谋逆之心。禀太后，兵临城下乃国家大计，按大清律例，藩王领兵离藩，须有兵部守御。平西王确有违纪。禀太后，平西王虽未奉诏上京，却以祭祀为名，实为上应天，下应民。若妄加罚罪，恐怕民心不归。那乐乐，你说说。这平西王私动兵马，于法不合，但念其之来祭奠大行皇帝，有情可原。若加以惩罚，一则恐招民臣非议，二则如有反心，反倒受人以柄。臣以为处罚绝非上策。就这样吧。下旨训斥平西王私动兵马，但念他是一番忠心，就让他们在城外拜祭一番，让他马上带兵回藩。我和西柱，臣在。带领你们的人调动城西封建营的兵马，立刻从西门出发，有备无患，以防万一。这。太后，奴才有事禀告。请说吧。诏于天下，须名正言顺。名不正则理不彰，先帝龙驭归天，新帝未立，那么该以谁的名义下诏呢？哈，是啊，你说的很对。天不可一日无主，国不可一日无君。册立新帝，刻不容缓。先帝的遗诏是立康亲王为新帝，奴才以为应该马上宣读遗诏，告示天下，以尽快让新帝登基，以理国事。是康亲王吗？那是大行皇帝先前的遗旨，而且是草议，并非最终的决断。最终的决断是立玄烨为新帝。禀太后，大行皇帝曾命满大学士麻勒吉麻大人、汉大学士熊次履熊大人立下遗诏，立康亲王为新主。此事，二位大学士可以作证。禀太后，确有此事。禀太后，大行皇帝确曾召臣踏前草诏，可是后来汤若望汤大人求见，故遗诏就没有草议完，当然也就没有盖上玉玺印符。至于后来大行皇帝有没有另立遗诏，臣不得而知，还请太后明示。禀太后，熊大人说的没错，按律例，遗诏没有盖上玉玺印符，就不能作数。如果大行皇帝还有遗诏，也不足为奇。启禀太后，纵然遗诏只有一半，但是有2位大学士证明他是出自大行皇帝之意。如果没有另书遗诏，应当遵此遗诏行事。你说的对，
他是没有另书遗诏。大行皇帝的最后遗诏是以口谕训下的，当时只有我和三阿哥在场。苏大人，你觉得我是在撒谎吗？奴才不敢。大行皇帝最后的话，我是一字不落的都记在心里。大行皇帝最后病成什么样子，你们是知道的。别说是草拟什么遗诏，就是口谕，他也是拼尽了最后的力气呀。大行皇帝向我交代完这件事情，这一件他最放心不下的事情，就驾驭归天了。册立新帝是社宗大计，是像天一样大的事情。难道我这个大清国的皇太后，敢冒天下之大不韪来篡改我儿子的遗旨吗？是，我眼下是拿不出什么遗诏来。如果要我拿出来，那就只有一个办法，让大行皇帝死而复生。不，那就让我追随大行皇帝而去，向他讨回遗诏。太后，奴才对太后没有半点疑心，只是什么？只是三阿哥才华横溢，德广志高，处事出人意表，奴才深感钦佩。可是，大行皇帝从未在奴才等人面前传出让三阿哥继位之事。太后所言事出突然，奴才有所失言，冒犯了太后，请太后恕罪。起来吧。谢太后。太后，苏大人所言甚是啊。而且除了太宗皇帝促仕圣经，没有留下继位人选之外，一直以来，为了避免戏强夺功之祸，都是先皇留下遗诏，指定继位新帝。当众宣读，这是祖宗的法规呀。禀太后，祖宗之法不能改呀。是啊，不能改啊。祖宗之法不可更改呀！三思啊！哼，你们这么没完没了的纠缠下去，什么时候才是个完呢？安亲王乐乐，你说该怎么办呢？太后，当断得断。我也想断，怎么个断法？手写的是遗诏，口说的也是遗诏，你说是不是啊，康亲王？是。你说呢，乐乐？臣深以为然。好，好。就连安亲王和康亲王这样德高望重的人，都认为立三阿哥为太子，就是大行皇帝最后的遗诏。那就这么定了。禀太后，依照祖宗定制，大清皇帝应由满人继承。可是三阿哥他……你们一会儿是祖宗的法规，一会儿又说是祖宗的定制。那我想请问，在祖宗的法规里有哪一条规定，有汉人血统的王子不能继承皇位呢？我看你胸襟实在是太狭窄了，总是满人汉人的分不开。你不是要跟我说说祖宗的规矩吗？好，
那我就跟你说说祖宗的规矩吧。苏克萨哈，你学问好，来指教一下我这个老太婆吧。奴才不敢。告诉我，在坤宁宫的墙上供着的是两幅什么样的画像？韦太后，北墙上挂的是3仙女像，小仙女佛库伦和2个姐姐到布漏湖洗浴，浴后上岸，有一只神鸟把一颗鲜红的果子衔放在仙女们的衣服上。小仙女在穿衣服时，把鲜果含在嘴里，不小心吞下，生下了孩子。传说那就是我们满族人的先祖布库里雍信。那西墙上的呢？西墙上是什么？是王爹王妈像。谁是王爹王妈？回太后，以前爱新觉罗氏族和其他部落战斗，几乎灭绝，只逃出先祖范查。范查身陷绝境，幸得一对做豆腐的汉人老夫妇相救，得以安身立命，繁衍子孙，创立了满清的大业。这对老夫妇就是王爹王妈。好啊，照你这么说，没有汉人的帮助，就没有我大清王朝的今天。我爱新觉罗的祖宗都告诉你们，以示不忘本，让我们每天来拜祭。那我想请问，如果我们的先祖还活着的话，他们会反对有汉人血统的3阿哥继承皇位吗？皇太后圣明，满汉一家从来都是大行皇帝的心愿。臣愿竭尽全力协助新主推行新政。臣等愿全力协助新主继续推行新政。什么满汉一家？什么推行新政？我看这是你们汉臣在维护自己的利益。敖大人，害怕失去利益的，我看是你们这些满臣吧。韦介，你刚才说什么？老夫耳朵不好，你再给我说一遍。我就再告诉你一遍。够了！大行皇帝还躺在这儿，他尸骨未寒，子宫未起，你们就围着他争吵不休，什么时候是个完呢？他活着的时候就受尽了磨难，死了，不给他片刻的安宁。大行皇帝临驾崩前，顾及的就是国事，在他生命的最后一刻，他还在悔疚。他后悔自己没有能做一个好皇帝。3阿哥年幼，他本来是要立摄政王大臣，可是你们都是老臣了，有些话我不瞒你们，他怕身边又出现一个多尔衮，所以大行皇帝的遗旨是立辅政大臣，在满臣中挑4名辅臣，在3阿哥没有亲政以前，以朱批代替新帝合批奏章，主理朝事。那汉臣的权利不是被剥夺了吗？太后，大行皇帝遗旨说哪几位大臣参加辅政？鳌拜，臣在。你有勇有谋，屡战屡胜，
胜，从巴雅拉壮达从征，你就是由参将晋升为2等公。大行皇帝授予你是议政大臣，你可是我们满清的第1勇士，你是巴图鲁，所以大行皇帝他授予你是4辅臣之一，你要好好辅政。鄂必龙，奴才在。大先皇帝亲政后，让你爵升1等公，又授你为议政大臣，着领侍卫内大臣，再加上太傅、太子、太保，可见大行皇帝对你之器重，所以特赦你为4辅臣之3。索大人，奴才在。索大人，你是我大清国的开国功臣，您也是3朝元老了。早在太祖时代，您就是1等侍卫了。大行皇帝亲政后，封你是1等博士袭兼内务府总管。可见大行皇帝对你之器重，你对我大清一向是忠心耿耿，所以大行皇帝最宠信你，封你是4辅臣之首。至于4辅臣之2，大行皇帝的遗旨是苏克萨哈。大行皇帝每次提起你，就称赞你。在我们满臣中，少有你这样精通汉满蒙3文的。你的胸襟和辩才，堪称朝中之首。所以，他授你是4辅臣之2。其实我知道，辅臣也是件吃力不讨好的事情，就跟当皇上没有什么区别。大行皇帝日理万机，终于熬出病来，才24岁便去了。他本来是想给你们更多的赐封，可是已经没有赐封的余地了。你们想想，掌朱批之权，就是代皇上行使皇权了。以前历代的皇帝有赐给自己臣子这么高的权力吗？以前没有，以后也绝不会有。为了大清的江山社稷，为了大行皇帝临终遗命，也为了我这个老太婆，请你们就全力扶助3阿哥，请不要再推辞了。启禀太后，辅臣摄政，前无先例。臣请按照太祖定下之祖规，8个说背了共理国政，以宗室背了亲王，8其旗主为主，共掌国政。对，该当如此，该当如此啊！其实，大行皇帝不想让亲王们重蹈多尔衮的覆辙，所以在他的遗诏里没有安排宗室皇族。这不行啊，不行！依我看，咱们大清王朝的江山都是你们这些亲王贝勒贝子们
浴血奋战打下来的，没有你们管理国家不行。安亲王乐乐、康亲王杰书，你们俩挑头，在亲王贝勒里挑选几个，和四辅臣一起组成议政王大臣，共辅幼主。乐乐不才，蒙太后恩宠，必定全力扶助新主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好。大行皇帝对你们何等恩宠，还不快领旨谢恩？索尼领旨，谢皇太后和大行皇帝的恩典。臣自当尽忠尽责，全力扶助新主。鳌拜，领旨。鄂必龙，领旨。萨哈，领旨。都请起来吧。谢皇太后。请新主登基。王爷，他们要是不开城门怎么办？我们是来祭祀大行皇帝的，不管怎样，他们也得给我们一个说法，不然就是不忠不孝。到时候，我们兵建国门，扶至新帝登基，本王就是辅政藩王了，啊！圣上口谕，并希望吴三桂私动兵马，擅离职守，本应严惩。念你对大行皇帝忠心赤诚，特赏你白银10万两，特赦在城外祭拜。祭拜之后，火速回藩，不得有误。敖大人，大行皇帝子宫还在乾清宫，是谁发的圣旨？这私动兵马的，怕是另有其人吧？大行皇帝遗诏，传位给幼主3阿哥，我等也是奉幼主之命调动兵马，以防有人趁机扰乱京师。
本王正是担心有些乱臣贼子趁机起乱，所以才带兵连夜赶往京城，先祭奠大秦皇帝，再擒新主。平西王，这个请你放心，大秦皇帝高瞻远瞩，已在遗诏中册立了4个辅臣，老夫本人就是其中之一。我看你还是祭奠完之后，火速回云南去吧。哼，我吴三桂既然带兵来到了这京城，就一定要亲自进城祭拜。敖大人，还是给我让开一条路，否则。皇上驾到！平身吧。谢皇上。此等烈马，若不杀了他，早晚会误其主。王爷，你说对不对？王神甫，还不快谢过敖大人的杀马之恩？那倒不必了。平西王，你见了皇上不下跪，这可是杀头之罪呀！臣吴三桂叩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西王，朕知道你对大清的忠心，特赦你擅离职守之罪。你等在城外拜祭之后，火速回藩，不得有误。臣领旨。谢皇上。英雄美女自古成一对，搬不动是非是与非。明月清风，长夜相随，谁想谁，谁又忘了谁？一群沼泽。江水，为了爱，有人愿受罪，心好累，好累，有思念频频举起杯。寒光中，艳玫瑰。醒了心有水，闻一口气想到尾，永不后悔。爱一个人，全身崩溃，眼泪太可贵，明知道心要碎，也不后退。寒光中。有水，闻一口气想到尾，永不后悔。为一个人全线崩溃，眼泪太可贵，明知道心要碎，也不。